着恁看，吼，拍。哦，工程对了，对了，这你就是在干什么？厉害呀！来，看看，皮卡给自己，来，对走。给起水，来，看，对了，哦，铁了不卡，哦。所以一定要讲定心吗？所以你这个完全拢是以气球，咱这边鹅的先鹅在，给当先要放三个，放三个。咱卡来怎样？迄骹手拢属于迄腰的摆动，吼，的摆动。咱即马看来拍一个眼皮，拍一下眼皮，看伊拄仔咧拍是毋是安尼咧拍法？是毋是安尼咧拍法？吼，了后来看一招一招来教，吼，安尼好无？哦，咱先安尼看，快，伊咧拍，就跟在咧拍，是叫我咧讲，就拍有共无？吼，有共无？
你咧看伊回头啊，拍到尾啊，会煞煞拢是一项。看伊身躯真自由，哦，啊像无咧出力，迄就是我拄仔讲，伊是用气咧运心，毋是用力咧拍过，哦，气咧运心，爱气对来，为脚过来。所以咱脚定若咧拍，通重要的是注意看老师咧拍，哦，啊。较定人会晓的出来到帮忙，大家做伙研究运动，哦，会晓的人听咱有中者，啊，来看伊个动作安怎做，哦，因为我若头前后壁可能无快，哦，啊，你也注意较定人咧拍，最主要的是看骹骨，咱骹骨要跌落，一定爱一骹是实的，一骹是虚的。实的意思是啥？就是我的力会做，像咧问，咱咧问先生爱叮当，伊有一个做啊，加所以太大个看过来，对啊对。啊，咱咧身躯要转，嘛是爱有一支做，啊有一支做，你身躯咧转真轻松咧做。所以较定啊，咱若后点钟咱就开始咧坐咱来做吼。啊，我做着说，大家脚定若要做，第一要注重迄个骹。我对一支骹是实的，实的就是做，就是咱是咱问去做，啊，你看转起来会轻松，吼。所以脚定咧看，爱看对一支骹是重心，就是原来是为对一骹落，为对一骹落看一骹，吼。我来准备先做一个你看。一定爱先一支做，伊才能转。无伊一做，伊转起来吼，做，啊，佫先一翘会知，吼。咱我佫开始做一个宣传看，吼，啊，看来较小来讲。好，我这边转过这里，对啊对啊，哎，我开始有一个差了。你看的是，啊，这个全，这个在规律一走，对不？哦，啊，开始卡不，啊，哦，三转，哦，啊，你若无这个做嘞，我行嘞，太转了，太转了，别做了，啊，所以咱大家都松了，哎，我们转这边，我给学长。松成二他，哦，这个就是，这个就是，然后啊，卡在哪去啦？哦，第三转了，啊，你看我手会紧动无？无啊，你手是要摆动啊，对吧？哦，哦，好，啊，这我去，这前进去，知道吗？我之前啊，就我后壁骹，就是我后壁骹来啦，我后壁骹啦，啊，慢慢来进，有无？啊，进去了啊，我这边后，哦，我慢慢做落去啦，即我就规身躯啦，丢一骹落，啊，所以后壁骹轻轻松起来，哦，后壁骹丢落来啦，哦，比较少，啊，上落咧腰，啊腰。规身躯手来动，哎，就好。我叫你帮你定，吼，我叫跌一下落，哦，跌落，是啊，所以我说，好啊，别打你。好，所以这个较定，咱若咧练的时阵，咱就爱注意。你是一条手是对，伊个做是对，安那较好。啊，你手要习惯，手对腰咧摆倒，对腰咧叮当，哦，你看粗学的人，伊拢敢看手安怎叮当，伊就袂安怎叮当。啊尾啊，叮当啊尾啊，煞讲回去，这个意识拢爱放伫落，放伫腰咧，才较好咧。啊，迄手啊，你自然就是对咱的腰的叮当，吼、
所以他常咧拍，咱来注意这个。哦，我了，我搁动一条你看。
咧学，就是安尼学，就是讲企业大道，吼，啊，大家咱即摆时间吼，就是讲这做这毕业，毕业，吼，啊，大家这就公司会来指引用地，吼，其他指引入口，然后啊，相信到家，吼。啊，谢谢。感谢这个主持人先到这之中，分到这之中，休息，咱现在休息。咱以后吼，咱收菜，后壁遐留4排啦，后壁4排吼，可以后壁，因为吼，天公无这个放遐济，安尼。咱以后嘛就边啊吼，咱就看，然后就计，咱应该就到边安尼吼。Dia mai ka tin dang na. 啊。
啊。